燕雀跃云霞，辽远知骏马。楼台烟雨落衣襟甲，月下风中花。苍穹何时华？明月照谁家？庭院清风休吹呀，解人心头话。爱似歌，情如花，梦若在我钗头花。那问天涯，月逐家，谁让红袖惹天下。麦吉林邀您观看烟云台，要家国天下，也要闪耀秀发。麦吉利控油去屑系列，平衡油脂，实力去屑。搜索麦吉利，焕活头皮，年轻力。买门票就同城，打开微信支付就能订的同城旅行，邀您收看烟云台。对不起，二姐，是我没有保住戏。我知道，大姐告诉我了，是先皇下的旨。怪，只能怪我命不好，好不容易看中一个男人，偏偏卷入了权力的争斗中。二姐，太后，请。没想到，你们这儿还供着太祖和淑律太后的玉容。这些东西都是太祖和淑律太后当年用过的。李胡本是守造子，按照草原的规矩，留在父母身边的守造子，才应该是继承家业的人。或许这就是李胡父子这一生会对皇位如此执着的原因。淑律太后当年答应过李胡，要让他接管大辽。淑律太后没有做到的事情，朕来帮她做吧。双国，宣旨。是。赵王妃接旨。臣妾接旨。主上有旨，李胡乃太祖第三子，太宗时立为皇太帝，穆宗时因受谋逆牵连，死于冤狱。今国泰民安，追思先人，恩泽亲族，着追封李胡为清顺皇帝，以为太祖、太宗在天之灵，钦此。臣妾谢过无主，万岁。
没想到你会这么做。自从太祖病天之后，就因为淑律太后的自私，使得他3个儿子仁皇王、太宗和李胡这3支的子孙陷入了无穷无尽的争斗之中。这么多年来，为此牺牲了不少人，这一切也应该结束了。朕这么做是为了安抚亡灵，也希望生者可以平息心中的不甘。你如今是太后了，想怎样做，自然都可以。你并不满意？我要这道追封皇帝的圣旨做什么？不过我想，喜颖和父王会满意的。二姐能这么想，我便心安了。我还有政务，先回宫了。待你心情好了，多和大姐来宫里走走，我们姐妹也好多聚聚。恭送太后。一道所谓的追封懿旨，就想让我们李胡这一脉尽弃前嫌吗？做梦！参见太后。你有事找我？禀太后，近来以虎骨为首的宗室以及部族长，不断在阻碍我们的新政实施，甚至将此前我们放归州县的奴仆又重新抓了回来。依臣看，他们根本不认同我们南辽之间互牧的方向。必须把他们这股势头给压下去，要不然我们过去几年的努力全都会白费。这些部族长都是有样学样，虎骨是怎么做的，他们就会怎么做。依我看，不如给夷里锦那一支重新换个领头之人。协枕的祖父是荷鲁大于越，当年为大辽开朝立下了汗马功劳，只是荷鲁大于越走得早，而协枕当时年纪太小，就由乌质大王做主，让虎骨来掌事。但其实他们那一支真正的掌事人，应该是协枕才对。协枕年纪虽幼，可无论谋略还是军功，都在他虎骨之上。依臣看，我们可以慢慢培养他，待他有朝一日取代虎骨，就让他虎骨回他们部族放羊去吧。好，那就这么做。哦，对了，我已经追封了李胡为亲顺皇帝，希望此举可以化解掉乌骨里心中的执念。乌骨里是如何反应的？他接下了圣旨，态度也缓和了不少。我想，他应该还需要一点时间。你当真认为乌骨里会对你放下芥蒂吗？他应该只是一时解不开心中的执念而已。但我俩毕竟是亲姐妹，从小一起长大，我相信他迟早会放下心中的芥蒂。公子，注意赵王妃的动向。是。夕颜，父王被封为皇帝了，你高不高兴？我知道，你一直都为父王抱怨，认为他被人夺了皇位。如今，
父皇是皇帝了，他的遗愿，我们终于还是帮他实现了的。为了这个无实的虚名，竟然落得你们枉死！地下很冷吧？等着我，等我问这些虚情假意的人讨一些债。我就会来陪你们了。堂兄，哎呀，你说你，好好的干嘛非得和太后拧着来啊？我那是和太后拧着来吗？我是不愿意按照韩德让的规矩来。契丹的男人还没有死绝，大辽的江山，凭什么让一个男人来治理？你得罪韩德让，那比得罪太后还狠呢。谢珍，我可告诉你。你我都是以礼锦衣坊的人，就应该做大辽的顶梁柱。错的事情，绝对不能服从。尤其是你，是荷鲁大于越的子孙，就更应该有这个责任。韩家那些人心机太深，绝对不能让他们得逞，否则我们就会被别人骑在头上了。对了，休哥达林。这些人是本族的叛徒，你以后少和他们来往。哎呀，得啊！你也想太多了，别把自己的喜恶强加于人。当年阿保机被其他七部逼迫的时候，那还不是靠着握有南城才得以翻身，成为开国皇帝的。我说你啊，要是有本事教育人，就去收拾他们。要没那个本事，就该吃吃该喝喝，大把年纪了，何必给人当枪使？你说的什么混账话？哎，不跟你说了，我呢，家人有约，先走一步。哎，你给我站住！什么家人有约？你不会是去南城找姑娘吧？人家是正经的后族姑娘，萧桃谷的女儿。就是太后身边的那个姑娘，啊，对啊，哎，你也认识我们家海兰？也对，她就像是那夜里发了光的夜明珠一样。这就知道，我就知道，这一定是韩德让给你布下的美人计。我可告诉你，你赶快离开那萧海兰，越越好。哎，虎骨啊。你已经老了，我们年轻人的事儿，你不懂。走了。哎，贤侄，你给我回来！你给我站住！你800里加急！800里军报！太后。此次南朝来势汹汹，幽云16州不保啊！是啊，干脆把幽云16州还给他们算了，也省得连年征战。放弃也不失为良策。历年来两军交锋，我大辽殊多胜少。眼下南朝以倾国之力来犯，依我看，暂避锋芒为上啊。按你们的意思，此次南朝攻伐幽云16州，我们需避其锋芒。那若下次南朝直接上大草原攻伐，我们又要躲去哪里呢？
太后多虑了。南朝惦念的是幽云16州，不是草原。诸王所言谬矣。人皆有贪婪之心，若是我们如此轻易地让出幽云，如何保证南朝不会对草原产生野心？更何况，我大辽坐拥100万雄兵，若是不战而退，那岂不是成了当世的笑柄？我们这是无奈之举。如今南朝倾国而攻，主上新帝又年幼，你说谁能领军南下？再说，南主年迈，西夏成年皇子众多，再过几年南主薨逝，地下自然乱成一片。我们今日让出的幽云，几年后便可趁乱夺回。荒谬！岂可将大辽的国运寄托在南朝的内乱之上？吴王恐怕想得也太天真了。若是太祖太宗得以复生，今日听到你们这般不孝之言，定会被你们活活气死。就是，韩德让，别太把自己当回事儿了。你不过是我耶律家的家奴。够了！当朝喧哗，成何体统？幽云16州，乃是太宗之心血，如今早已成为大辽的基石。谁人再敢提放弃，朕定杀不赦！外敌入侵，大辽上下自当君臣一心，同仇敌忾。各部族整顿兵马，同朕和主上南下御敌。臣等遵旨。都说冬天衣服好难搭配，大姐有办法。试试西装配尖头短靴，超帅的。再叠穿一件羊毛大衣，又变回优雅知性。外面买1件的钱，在唯品会能买1整套。品牌特卖就是超值，上唯品会搜烟云台，买我的同款吧。这西金府还有大同府的粮饷，5月之前得送达幽州。可西金府和大同府没有这么大的运力啊。我们可以雇佣商贩，损耗不计，以最终送达幽州的粮饷来发以盐条。这个主意好。太后，内阁有急报。党项李继迁来投，想必各位也有所耳闻。李继迁只身投来，我们是否有必要出手相助？今日召各位前来，就是想商讨此事。臣以为，在刘继元弑国之后，我朝与南朝之间便没有了缓冲。如若有任何矛盾，便会形成直接的冲突。臣以为，当扶植党项，这样，我朝与南朝之间便有了一个缓冲区。李继迁若是能在营夏5州立足，倒是能为我们分担不少压力。可如今他已经失了营夏5州，孤身来投，究竟还有什么价值？如今朝中的一些议论也不无道理，他们都怕再出第2个刘汉刘继元，又成为一个扶不起的阿斗。刘继元生于宫闱之内，长于妇人之手，自然性格软弱；而李继迁自幼就长在马背之上，12岁封为管内都知藩落使。叛南自立10余载，屡败屡战。如今他的妻子和族人被南朝扣押，逼他投降。李继迁不但不服，反而前来我大辽求援，足见此人性格刚烈，值得扶植啊。南史那边怎么说？
南氏威胁我们，说如果我们不放人，便派兵攻打我们。哼，他们真是把朕当成是市井妇人来吓唬呢。倘若我们真把李继迁给还回去，难不成他们还真不打了？哼！既然诸位都对李继迁大加赞赏，那朕便见他一见。倘若真是青年才俊，倒不妨在宗室中为他择一妻子。届时他成为我们大辽的女婿，自然不能置之不理，朝中大臣便不再有理由阻拦。太后圣明。大于越，你对族中之事比较了解，可有适合婚嫁的贵族女子推荐？臣以为，北院大王耶律西底的女儿耶律典，平王家的孙女耶律丹华，还有王子让节度使耶律香的女儿耶律汀，南京统军使萧陶谷的女儿萧海兰，这些都是合适的人选。徐哥说：“哎呀，你等，怎么了？你是不是故意的？我怎么了？你明知道海兰是我的，你刚才为什么要提她？你的？对啊，我的心仪之人。你自己都说是你的心仪之人，这并不代表他就是你的人呢。更何况，我怎么觉得这萧海兰好像对你没有什么意思啊？不可能。那好，你倒是跟我说说，他可曾表示过对你的情愫啊？那倒没有。这不就完了吗？但是我非他不娶，行不行啊？婚姻大事，是你说要娶，人家就一定要嫁吗？而且在我眼里，这李继迁确实是一个不可多得的有谋之士。萧海兰若是嫁于他的话，又能够为我大辽节制党项，两全其美的好事啊！胡说八道什么呢？你这什么歪理啊？我说不过你，反正就是不行。生气了？真生气了？小子，我告诉你，为太后推荐人选，这是我职责所在。但是最终选谁不选谁，还得要看太后的旨意。你小子在太后心目中是个战功赫赫的南院大王，难道连自己喜欢的女人都争取不到吗？哎呀，我的大鱼月，大鱼月，是啊，比我兄长还要厉害。怎么每次都这么准？姿势好标准，怎么练的呀？是的，好哇，又是真厉害！哎呀，什么时候我能像他那样？我感觉我的姿势好。阿听，你也来啦？好不容易有机会进宫，我当然要来啊。真的呀？可是，姑母说是找宗师的姑娘们喝茶射箭，谁不知道？实则是要选人和亲呢。若是有什么好事，我怎么可能有机会进宫跟太后喝茶？不过你怎么也来了？你愿意嫁李继迁？我怎么可能嫁给他？也对，你受太后赏识，又有协枕大王这样的契丹勇士热烈追求，何必舍近求远呢？谁要理他？阿婷，你都不知道，他那人多不可靠。我第一次在幽州城见到他的时候，他就到处找青楼妓馆呢。怪不得前些日子有个宗室吹嘘自己拿下了什么花魁，被路过的协枕大王听到，立即抓去军营，马上就体罚了。听说现在谁也不敢在协枕大王面前提起青楼妓馆，原来他是做给你看，显示自己洁身自好。还有这事儿，你不知道？哎，那他算是媚眼好给瞎子看啦。算了，
别说他了，反正啊，他肯定就是装装样子。阿婷，你可想好了，你真想嫁给那个党项人啊？他原本就有妻子，更何况你是为了国事才嫁给他，他未必能真心待你好啊。我家的事情你是知道的，我继母巴不得我嫁给他侄子，这样他便能侵占我母亲留给我的富足和产业。我父亲耳根子软，迟早会答应他。可我不甘心，现在有机会搏一搏自己的命运，我当然要试试。为李继迁选妻一事，你可有人选？朕近年来忙于政务，倒是鲜有关心那些宗室与后族的姑娘们。此事关乎慎重，不单是选个漂亮的姑娘，此人必须得有胆有识，必要时候得是能为大辽做出牺牲之人。朕必须要亲自挑选。哎，这是什么味儿啊？你们闻到没有？是不是奶茶糊了呀？这怎么也没人伺候呀？阿听，就是啊，连个伺候的人都没有，这可是太后要喝的。是啊，怎么回事啊？阿听，还是让婢女来吧。我来吧，我在家中有时也会烹茶，况且等下人来了，这茶糊透了就不好了。下人都去哪儿了？怎么样？幸好上层胡味不重，还有的救。这怎么救啊？就是啊。对呀，给他喝这样的奶茶，这怎么合适呢？就是，真是呢。问他，那就下来怎么办？把他们都盛出来是要干嘛呀？你看他们想干什么呀？对啊，不是要加东西吧？我什么？我可没听说过奶茶糊了怎么救啊？不知道啊，刚去超市啊。这是超市。阿婷，你可真厉害！好米和盐巴。那位正在沏茶的姑娘是？那是王子帐节度使耶律香大人的长女，单名一个听字。怎么平日也不曾见她来宫里请安啊？她是耶律香已故嫡妻的独生女儿，他爹继娶的妻子后来又生了几个儿子，所以在家里就没有人再重视她。难怪在找不到婢女的情况下，她也可以临危不乱，有所应对。看来平日在家里也没少受苦。看上去是个机灵孩子，只是不知道和亲的事，他是否愿意。我们过去看看吧。太后万福！都别拘着，起来吧。谢太后。谢太后。这奶茶是谁做的？姑母，是我。是吗？回禀太后，不关海兰的事，是我做的。阿听，方才奶茶无人看管，我们没有注意到，导致奶茶没能达到最佳口感，望太后降罪。朕没有怪罪之意，倒是这炒米和盐巴放入其中，让味道很是特别。你是如何想到的？此法并非我独创，我曾听闻文成公主入藏使奶茶盛行。据记载，
有将盐巴、松仁、炒米加入其中的喝法，便想一试。你看过唐史？我曾在家中读过一些史书。大姐，你也可以尝尝。果然不错，我们倒是可以探讨一番。叶丽听，今晚你就暂留宫中小住吧。是，多谢太后。姑母，我也想留在宫中，跟阿听一块儿住。好啊，不过你的阿听是否可以借我一会儿？当然可以啦，多谢姑母。大王，怎么样？那边什么情况？据宫里的人说，不知道选中的是谁，但是海兰姑娘今天晚上被留在宫中了。坏了，这海兰姑娘出不来了。她是宗室出身，父亲叶绿香也很平庸。生母去世之后啊，继母想把她嫁给自家的侄子，她宁死不从。为这件事儿啊，还在家里闹腾过几次呢。倒是个有气性、有想法的姑娘，正适合当党校王妃。是。我要见太后，我要见太后。谁在外面吵吵嚷嚷？让我进去。太后，我要见太后。南苑大王吵着要见你。邪枕。让我进去。让他进来。别拦我。是。让我见太后。太后，你可不能把海兰嫁给李继迁啊！那家伙又老又丑，阴险狡诈，对我们大辽不怀好意，根本不值得贵女下嫁呀！海兰嫁给李继迁？是啊。这据我所知，李继迁可并非你口中所说的如此不堪啊。太后扶植李继迁，无非是想给南朝找麻烦。只要太后愿意将海兰赐婚给我，我就立军令状，保证南军有来无回。胡说八道！你堂堂南苑大王，怎么能随便立军令状？想要娶海兰，自己同他说去。姑母，你别听他的，我不嫁这浪荡子。海兰，我不是什么浪荡子啊，咱俩的误会不是都解开了吗？你就是，谁让你闯到崇德宫胡说八道的？海兰说的对，邪枕作为南苑大王私闯进宫，罪不容赦。来人呐，在，拖下去，重打80大板，以儆效尤。是。姑母不要。哦，为什么不要？他南苑大王私闯进宫，胡说八道，坏了你的名声。这要是害你将来嫁不出去，姑母，这可是为了你好。我们契丹姑娘不顾及那些流言蜚语的。你小姑娘不懂事，姑母可不能看着你去这么被人坑害。双国，还不拉下去？是。姑母，不要，你别打他。海兰，没事儿，我皮糙肉厚，80大板一点也不疼。你傻呀！80大板下去，人命都没了。双国，还不赶紧拉人下去？是，太后。姑母，不要，他没坏我名声。那他求我给你赐婚，你也是愿意的喽？海兰，你点头了，你同意了。好了，邪枕，既然你俩都是自愿的，那朕便将海兰赐婚于你，你可得好好的待她。是，谢太后。还不下去？留在我这儿干什么？我们走，
阿听，你留下。朕知道你是个很聪明的姑娘，也很欣赏你的果决，所以，朕在这里，在最后问你一次：你是否真的愿意远离大辽，嫁与李继迁为妻？阿听虽为女儿家，却也是耶律家血脉，愿为太后节制营下党项部。好，那朕便如你所愿。谢太后。封李继迁为定难军节度使、夏国主，赐婚义成公主，并以3000兵甲为义成公主之陪嫁。臣李继迁，多谢太后，多谢主上，臣定会为大辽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南诸此番兴举国之力，兵分4路北上，来势汹汹。诸位以为该如何应对？南朝主君此前进攻幽州失利，现如今为了驳回颜面，也是下了重注。臣以为，南人此次虽来势汹汹，但不足为惧。何以见得？依我所见，此次北伐，南人虽兴举国之力，然南朝主君此次兴兵援友，却实为可笑。只不过是认为我朝主上年幼，太后之者，就当作像后周柴氏那样可以轻易任人欺负的孤儿寡母了。而且，他们君臣之间互相猜忌，将帅不和，这必将成为此次战争之中他们的致命之伤。不错，此次北伐，南朝的将领们都极力反对，偏的南主急于立威，一意孤行。臣也听说南朝这几个大将军本就是百战速将，可是那个南主非要在他们的军队里安插监军，这些监军良莠不齐，甚至还有一些是奸佞小人。哼，这天底下竟然有人如此统兵，这还怎么打仗啊？好了，对手的错误就是我们的机会，但我们必须要小心行事，免得给对手也留下机会。是。虽然他们来势汹汹，但人心不齐，那么我们只需要避其锋芒，便可一击将其击溃。太后圣明。太后，臣以为，既然他们兵分4路，那咱们就集中兵力，先攻破曹彬的东路军，然后调转码头，迎击潘美。达领哥和郑祥的一块儿了。修哥、协诊，臣在。朕命你们合击曹彬，一旦得手，就由协诊率大军至安定西，围剿南朝雄州之州贺令图。五院部的部族军南下攻击豫州、环州等地，痛击潘美率领的西路军。是。
已经撤军了。真是可叹，潘美、曹彬一世英雄，如今却打出了与他们以往截然相反的战法，可见他们的兵已经不受他们的控制了。将在外，军民有所不受，这才是一支能够打胜仗的军队。而今，他们的军队已经不由己控，而是由一些根本不懂军法的人在千里之外操控。倘若南朝君主不能经由此仗来悔悟自己错误的话，那么南朝武运也就此而衰了。参见太后。多谢太后赐婚，我们特意前来谢恩。快起来吧。谢太后。协臣啊，从今以后你也是为人丈夫的人了，做事可得稳当一点了。还有海兰，你得好好改改你的小脾气。太后，海兰这脾气挺好，我很喜欢，不用改。说什么呢？当着太后姑母的面，应一声不讳吗？我不是夸夸你吗？行了，快去见主上吧，他给你们准备了大礼。是。太后，赵王妃呈上贺表。真是难得呀，看来二姐算是走出来了。我听归隐说，赵王妃已经将府中重新清理修缮，并上表奏请太后光临王府家宴。哦，对哦，10天之后正是二姐的寿宴，这可得好好庆贺一番。赵王妃说了，只是普通家宴，不想惊动太多人。毕竟，赵王去世还不到1年。你转告他，朕一定如期赴约。是。从今日起，我就闭门不出，谁来找我，我都不见。跟他们说，我病了。你真的想好了？我也是为了子孙后代做打算呐。还有，我也要看看这2个女人，到底能玩出什么花样来。哎呀，太苦了。恭喜赵王妃大寿，明日是你的寿宴，可我有事要回幽州，所以今日特地把礼物给你送过来。谢王妃有心了，请坐。我这还有些事情想要请教赵王妃。你们下去吧。夜夜守护家人健康，我推荐安利纽崔莱，源于中国养生文化，融汇世界营养科技，自然营养，自然健康。谁提笔亲自编念这尘缘？谁策马萧萧长吟思念？一曲红颜江山万卷。听牧歌缱绻天地人间，若夜
心房。若与你相伴到白发苍苍，是夙夜的守望，是长空的曙光，是心让爱滚烫。昨日再续远方，是信仰的倔强，是悲喜的孤芳，是回首弹指间，安乐千秋悠扬。若烟云中响，红尘在摇晃，且无憾儿女情长，也无惧荆棘四方，自身荡气回肠。若烟踏破冲浪，再见人世出于模样，柔情处诉与衷肠，永远满腹去心房。